学习导读，那昨天呢，我们就开始诵经哦。那诵经之前，麻烦各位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谢慈悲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照丹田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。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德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逢运大道存，青红运一应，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邦咸养运大逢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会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至于止离苦轮，二六持守一气朝元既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行事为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治中庸病，形成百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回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本是名天下通，五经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无海淘，是农及功夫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赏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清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阳，朝夕诚心念，清晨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晚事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尊德安宁，诵念活佛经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先，真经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缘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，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略保尔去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
六克、七克、八克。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二遍，济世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达天。可当佛天。用真经传万世，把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灾消解除大草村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旋，应声下凡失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红运导现存，青红运一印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般咸养运大同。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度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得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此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气朝元已既非，莲花座上。会丹池，尊者本无汉，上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皈依安，心灵善男女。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，心诚百经化洪灵，奉洪灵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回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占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？过悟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仆，至心常念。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送，消灾解厄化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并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念不缠，诵经心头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方力争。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佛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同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九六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。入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。却保尔却除邪魔永消灭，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你干慈嘛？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干嘛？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活佛。
十叩首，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听说弥勒救苦经。点点传师，点点传师，麻烦把麦克风关成静音哦。然后，感谢慈悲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轻，临宝齐路顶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位不安宁，清代人天中华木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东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儿童，因而要想回家去，持念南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朝生，是得西来白娘子，祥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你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无说话，斗酸一马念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无妨列仙下天宫，各方朝皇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本清，三观大帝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即命三十六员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清烈无法显神通，扯起道旗遮日月，头顶灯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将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乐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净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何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冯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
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国佛，济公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哦，感恩啊，感恩哦。感恩父亲仁慈悲，感恩各位顶上师慈悲，各位顶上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灵任，各位助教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晚安了，晚安了。